Hello，各位亲爱的同学们，大家好呀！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在上一期视频里面，我跟大家聊了一下关于我在老李的放置英雄这款游戏当中的一些设计理念。而在这一期视频里面，我想跟大家继续的去探讨我在老李放置英雄这款游戏里面的一些具体的游戏设计内容，以及我在当前阶段面临的一些设计的抉择。也希望大家能在评论区给我提供一些意见和参考。大家好，我是老李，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关于老李的英雄放置这款游戏，它的具体的游戏设计啊，我想从头到尾的跟大家借着这个视频的机会来梳理一下。另一方面呢，有些同学也问我说，这一个系列会不会最终制作成教程啊？我在思考这个问题。事实上，我在想要做成教程，但是可能会跟以往的教程有一些不一样，更多的可能是把这个游戏制作过程当中的一些关键点来制作成视频来分享给大家。我大概现在是这样一个思路。Nice。我之前也反复的在说，我的图文教程现阶段都更新在知星球这个平台上面。到目前为止，有2位同学反馈说看图文教程好像没有那么方便，希望能够早日的看到我们这个系列的视频教程但是从我创作者的角度来说，我还是希望能把这个游戏做的差不多的时候，因为现阶段呢还有很多内容在做了改，改了做，在不停的重构的过程所以这也是我们一直在说视频教程要再等等这个原因。好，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就赶紧开始这一期视频的正式内容吧。整个游戏的界面非常干净，然后右下角呢，第一个就是我们的组队管理。这个组队管理界面，我最开始的时候还是比较满意的，因为我为这个组队管理界面特意的做了一个镜头的偏移效果。当我选择了左侧再选一个角色的时候，它会弹出这个角色的 tips， 在这个 tips 里面，你可以选择替换当前这个角色。就这一套操作是我目前能够想到的，我认为最简化、最适合当前这个游戏的一个操作方式了。那么目前这个界面最主要的功能就是操纵我们的编队，对吗？但实际上后续我会想到关于一些队伍级别的，或者叫做全局的养成系统要放在这个地方，大概放在它的右下角吧，这个位置有几个按钮，类似于那种什么全局增益，或者叫什么队伍增益或者叫什么队伍管理法那种东西，放在这个位置点击这个查看详情，谈到单个角色的养成这个地方，我们就不多谈了。左侧使用的是跟刚才在我们这个编队管理界面里面一样的这个所有角色的一个，可以理解成是一个背包吧。那么它呢是一个封装的单独的一个场景文件。事实上，在这个游戏大家能看到，当我打开它的时候，当我每一次新建游戏的时候，它会创建3个不同的角色。但是呢，在第一时间只会上阵1个角色，那么最多可以上阵6个角色但是这6个角色要随着游戏的进程不断的解锁，再去运行它，那么随机出的角色可能就不一样了我们看到这一次呢，它随机出的是一个牧师角色，每一次新建游戏的时候都会随机3个角色，那么这个就带来一个问题我们希望的是一个多角色的养成的游戏。那么这里我主要参考的类似于像龙牙或者是一些其他的放置的游戏，或者是回合制的 RPG 的游戏，甚至是一些卡牌游戏我现在的一个思路是这样的，就是职业和它的种族会在你生成这个英雄的时候随机出来。因为职业种族的差别，那么它在技能上会有一些种族的专属技能，会有职业的专属技能。每一个角色在创建的时候，它的稀有度也是不一样的刚开始的时候就是白色的、绿色、蓝色的，然后后面呢你会有传说级的角色。另一方面还有一个事情就是我这个角色要怎么获取。在上一期我们解释我的一些设计理念的时候，我说最开始的时候我有想法要做一个类似于酒馆这样的建筑物吧，会周期性的产生角色，让我们玩家去主动招募它。另一种形式呢，我们玩家可以主动去抽卡点击这个获取英雄弹出一个新的界面，在这个界面里面，无论是开宝箱也好还是什么形式，能让我们抽出角色。
另一方面就是当前这个角色，我们既然你要考虑多角色，但是你上阵呢只有最多6个角色，而且还是在你游戏比较后期的时候你才能上阵6个角色，那你其他的角色要干嘛用？一个最直接的思路是把这些角色给分解掉，变成碎片。那么这个碎片呢，可以用来继续的进行养成啊，无论是提升这个角色的星级也好，还是提升这个角色的技能等级也好。但是呢，如果只是这样的话，又觉得有点太应付了，徒增玩家的一个操作。另一种呢，就能给这个多角色想一个用途啊，我们要为这个多角色去额外的做一个玩法。这个玩法可以很简单，类似一个角色的派遣功能啊，你可以派遣某几个角色啊，去完成某一个任务，实际上就是一个花时间放置在那儿可以领取奖励的这么一个系统。但是这个系统呢，就要求你的角色是某个职业啊，它是某个种族，甚至它是潜力值要达到多少的，战力要达到多少的啊，有这些需求。那么这样一个系统呢，可能就能把我们这个角色冗余的问题啊给解决掉。另一方面呢，就是关于角色的养成。当我点击这个查看详情的时候，能看到啊，这个角色中间的这展示的形象还没有接上数据，就这部分功能还没有实现。那么我角色的养成有几个方式。第一个方式就是大家能看到这个属性位置下面有一个升阶。我们刚才说的啊，我这里是不打算做一个角色的升级了啊。其实这件事情也很纠结。首先第一点就是我希望有一个全局的等级来代表整个游戏的进程啊，游戏的游玩的时长。那么这个全局的等级就代表着我所有的角色的等级。那么角色等级既然是天生的，就是哪怕我新获得一个角色，它的等级也会是我当前的这个全局等级。那我的角色本身就缺少一个靠玩家手动操作的这样一个升级的方式，最基础的升级方式。那我这里想到的就是说，那既然升级没有了，我们就搞一个升阶吧，通过角色吃碎片的方式来升阶。但升阶呢，你就相当于有一点说难听一点，有点脱了裤子放屁，是不是？你为什么不最开始的时候就是每一个角色有自己的等级，然后升级，这样玩家还更好理解。你的全局等级和你的角色等级之间互相不影响就完事了呗。厉害！大家能看到我今天录这期视频里面有很多都是我抛出自己目前面临的一些问题，这些问题呢，在游戏制作过程当中会导致类似我这样的一个个人开发者很纠结的一些点，因为感觉 A 方案也可以 B 方案也行，然后并没有一个完全非常明确的哪一个方案完全优于另一个方案就直接用，而是说好像各自都可以都有优点，这样你就变得很纠结。那么关于角色的养成，第一点就是升星啊，或者是升级。如果我们后面觉得升星这个事情很繁琐，我们搞升级。另一方面呢，就是资质，但是现在资质是灰的，我还没有想好资质要怎么弄。如果要是需要弄的话，那我会想到资质，我们可以弄一级属性啊，类似于体质、力、敏、耐的这些属性，这些属性啊决定这个角色的一个资质，或者是一个它的初始的角色属性状态。那么它呢会影响你角色的养成的进度、养成的频率啊。另一方面呢，关于这个技能这一块啊，当然这个技能没有图标，但是不代表这个技能没有啊，现在是有这个技能的。我这边选择不同角色之后，中间应该是显示这个角色我选中的这个角色它的信息。当然现在还没有做啊，目前就第一个角色，它的第一个技能就是一个普通攻击。当我点击这个技能之后，我需要的是类似于点击这个装备的时候一样的，它需要显示一个这种 tips， 在这个 tips 里边啊显示这个技能的详细信息。技能这个地方我想简单一点来处理，就是通过刷新一次就可以某一个技能刷出一个新的技能效果。每一个角色会有5个，最多5个跟着这个角色的职业、跟着这个角色的种族来相关的这种主动技能，还有一些就是我们需要通过刷新的方式来给这个角色提供的一些通用的被动技能，比如说反伤啊，比如说连击等等这些效果。那么这也是在一个回合制游戏里面比较常规的一种战斗系统的设计思路吧。另一方面啊，比较大头的就是我们装备。那么装备现在你看到的它只有一个基础属性，当然了，后续我们还会有一些类似于洗练属性啊，甚至是有一个装备的专门的特效啊，其实就是一个装备专门的技能这些内容啊。那么装备会是整个游戏的最主要的游戏内容。甚至它的基础属性也是会有一定的随机的，在一定的范围之内随机，这样呢方便玩家去做自己的装备的 BD 啊，装备的构筑。那么通过围绕着装备来丰富我当前这个角色。回到游戏的主界面，能看到整个的主界面比较干净。主界面上面实际上是留出了6个玩家角色和6个敌人的位置。
啊，那么最多会是一个6v6的对局。可以想象，如果是一场6v6的对局的话，那么一场战斗的时间会变得很夸张，每个角色都出手一回，大概需要5秒钟啊。那么6个角色就是30秒，这个所有的角色出手一局大概要1分钟的时间啊，那也可能一场战斗就要几分钟的时间，还是比较夸张的。后面要根据这个游戏的实际的战斗节奏啊，可能我会把这个角色再缩减到5个甚至4个，这个要根据实际的游戏里面的表现来看。这里呢多说一个细节，我参考了一些手机游戏，因为我现在想这个游戏未来它一定是跨平台的，是要做手机端的，但同时也做 PC 端。在这个前提下，我们就没有做鼠标悬停在它身上浮现出的道具 tips， 而是做了这种点击弹出式的这种 tips 啊，那这个也是比较方便我们手游用户的一个操作习惯。之后还有一个细节就是我们所有的弹窗，它实际上当我点击这个叉的时候，当然是回到主界面的。但如果你不是点击这个叉，而是点击这个返回上一级，那么它会返回你上一个弹窗，而不是直接返回主界面。这也是一个细节吧。你看我现在是，如果我回到主界面，然后从主界面直接来到英雄管理界面，那我点击这个返回，它会直接返回主界面。但如果我是通过这个编队管理界面来点击查看详情，跳转到的英雄管理，那么当我点击这个英雄管理的这个返回上一级，那么它返回的会是编队管理的界面。我之前有没有说过，我们这个游戏的大部分内容应该是在 UI 上完成的，应该是在界面上完成的，因此管理这个游戏的界面看起来会比较重要。那么我们管理界面的方式就是你要有一个能够返回上一级菜单的这样的操作啊，这个细节看起来可能不会注意到，但是呢，在实际的游玩过程当中会很重要。我们暂时先这么多啊，就跟大家聊一聊整个游戏目前的状态，以及我有一些纠结的点。如果大家对于我纠结的这些地方有自己的意见或建议，非常感谢大家能在视频下方留言跟我讨论啊，辅助我去完成当前这个项目的开发。如果大家对这个游戏感兴趣的话，可以持续的关注我。如果大家现在就很好奇这个游戏是怎么实现的、怎么做的，欢迎大家加入老李的知识星球，在知识星球这个网站 app 或者是他的微信公众号里边都可以搜索老李游戏学院就可以看得见。回到这个游戏本身啊，希望我们这个游戏能够早日制作出来吧，还是有好多的细节内容没有做的。当然了，如果大家认为这个游戏还需要添加什么其他的功能的话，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讨论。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相当于水了一期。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我是老李，一个游戏人，除了游戏我也不会别的。大家加油，拜拜。